上起来了，给大家看一下我们车后窗的景色。哎呦，还可以吧？看这边，这是还可以。大家早上好呀！我们收拾完毕，就要离开这个美丽的地方了。这应该是我们这几天住过最漂亮的一个营地了。今天我们的行程是去代替瀑布，然后继续往北开到马蹄峡谷，在那儿走一走 trail， 然后呢就在马蹄峡谷的营地度过今天的晚上。代替瀑布就是普罗米修斯里面的一个瀑布，对吧？对。行，走吧 ，Let's go。观众朋友们，我们在这个村里面看到好多这种就是房顶长草的房子。我要考考你们，你们知道这是为什么吗？为什么？我也不知道，我得回去查查。我们昨天露营的这个农场，它是冰岛海拔最高的一个农场，被群山环绕。因为这里海拔已经很高了，这些山就像一个一个小土坡。我们终于上了主路啦！过桥啦！也真像火星表面一样，除了远处的忽略雪山，那些雪山。对。噩耗，它这个862公路去代替瀑布的这段3000米的路给封掉了，说是因为路况不好。我们是不是可以走过去啊？反正只有3000米。要不你先飞个无人机看看。行。代替瀑布是欧洲最汹涌、水量最大的瀑布，它也是电影《普罗米修斯》中工程师创造人类时喝下黑水掉入的瀑布。可由于大雪封路，作为电影《异形》系列的影迷，我们这次没法亲眼目睹它的壮阔了。这个代替瀑布旁边还有一个这个叫 Rata Falls 的瀑布，我们就来走走这个吧。这里是国家公园，是不能飞无人机的啊。看这路边各种各样的小花。惊了，这个观景台居然是半程。 What？ 这谁敢上啊？我隔远看还以为上面架的是玻璃，但其实还没修好哈。这边可以看到瀑布，能看到瀑布就行。哦，看到了。哦，就这个。远远的看一看吧。石头上面长的这些黑色的，跟木耳一样。从后面看这个马蹄一样的形状，更清楚。我们到这个马蹄峡谷了，大家看一看，就在那边。这感觉是一个很大的断裂带哈。其实我们现在到的这个地方是这个马蹄峡谷的入口，往里面那一大块的地方，形状是个半圆形的，像一只大马蹄。这里就是入口，我们从这儿走进去。因为这一片都是国家公园啊，所以也不能飞无人机。
阿斯匹吉是一座葱翠的马蹄形峡谷，植物种类丰富，甚至有一片在冰岛很罕见的白桦林和柳树林。在北欧神话与冰岛民间传说中，峡谷是由北欧主神奥丁的8蹄神马飞驰的过程中，在大地上踏出的一个壮丽足印。哦，你看这里就可以很清楚的看见这个岩壁了。我们的徒步路径通往位于峡谷中心的池塘，那里有个从崖顶飞流直下的小瀑布，也有徒步路线可以爬到崖顶，俯瞰这个马蹄形峡谷。但是时间比较长，我们就留给下次吧。看那个这边走着走着出现了一个瀑布，从那个岩壁上挂下来，我不禁想念一首诗：飞流直下3000尺吗？看，这是个马蹄形的峡谷。现在快12点，这个午饭就吃这个热狗，夹上这个火腿，就是这样。这好不卫生咱。不干不净，吃了没用。吃了没赢。再来。再来。晚上吃蔬菜哈。甭给人看了，不就这样吗？还可以。还可以，给我一个半。你再来尝一尝这一管像牙膏一样的东西，它其实是北大西洋鳕鱼的鱼子酱，蘸在饼干上试一试。鱼子酱拍牙膏。你看它是个星星的，它这个打孔器居然是个星星的，可能这样挤出来比较好看。啊？啥味儿？咸。除了咸的，还是咸。鱼味儿，咸鱼味儿。咸鱼味儿，我尝尝。烟熏的。我喜欢这个味道呀。我觉得这个好好吃，烟熏的味道特别香。可能我是内陆人，不喜欢。那你还挤那么多，抢都抢不过来，我准备走了。安全驾驶的系好安全带。接下来我们去胡萨维克，今天晚上就住在那里，然后泡一个温泉。看，这是这个景点一个标志性景观，有着一个三角形的大岩石。黑森林蛋糕。大家走过路过不要错过这个游客中心，它里面有厕所，有咖啡，然后还有一个小小的博物馆，给你讲述冰岛的这边的地质还有自然的各种历史。那个雪山在阳光下哈，但是我们这边是阴天。对，看这个云层压在雪山上面。看眼前一望无际的大西洋。我们随便在公路旁的一个休息区下来看一看，据说这里有咖啡。好冷啊！大西洋的白凤凰。对。哪里啊？大家看远处的石头，不知道为什么断成了1、2、3、4节。我们马上就要到胡萨维克了，我们今天晚上的营地就在这个港口城市。明天早上我们就要在胡萨维克出海观鲸，那就是到喽！我们现在来到了胡萨维克的市区，来稍微逛一下。胡萨维克坐落于冰岛北部的海湾内，
是一座仅有2000居民的迷人小镇，它的名字意为房屋的海湾。在冰岛定居史开始前，这里便已有人居住。小镇风情也引人驻足，著名建筑包括建于1907年的胡萨维克教堂，这是一座少见的木质教堂。这是我，对，不至于，对，这不是我。这是我。我们一定门前有好大一个足球场，我们俩现在去泡个温泉，走路大概10几分钟离我们。这边你往哪儿？妈耶，终于到了！看到这个牌子 GOC， 那个黄色的房子，有点期待了，这个样子看上去。这边海边，对面就是雪山，太美了。就那儿，这里就是更衣室了。GOC 是冰岛北部的一个著名地热海水浴场，坐落在悬崖边。在这里，可以泡在无边际地热池的温暖海水中，俯瞰整个海湾以及对岸连绵的山脉。崖边的黄色灯塔也共同点缀了这梦幻般的场景。啊，感觉怎么样？太爽了！我要买一杯啤酒。点了一杯啤酒，我点了一杯啤酒，是找一个当地酿的啤酒。你点的啥？我点了一杯普普通通的气泡水，咖啡。就是我们刚刚泡桑拿的那个地方的屋顶了。看这个雾现在雾散了，太阳在那个地方洒下来了光。我们泡的时候还是雾很大的，但是现在有点可惜，泡的时候没有看到这样的景象。那个地方就是泡温泉的地方。泡完温泉的我们美美的睡上了一觉。那么晚安朋友们，明天的旅行见，记得点赞关注我们呀。